食者到底会不会缺乏营养 ？OK， 以及说有哪8种植物性的食材可以帮我们补充 omega 3啊，让我们不用通过吃鱼也能够获得足够的这种营养。听起来很实用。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讨论吧。咱们第一个大块呢，先聊一聊素食缺营养这个日常的痛点。OK， 就是说，先想问问你，就是50岁的素食者，他如果是蛋白质和必需氨基酸摄入不足的话，会有什么样的表现？其实蛋白质的缺口啊，在这个年纪的人身上特别容易被忽视，就是他会慢慢的发现自己的体力跟不上，对，然后稍微一动就累，上下楼梯都觉得费劲，严重一点的就是他的腿会觉得有点发飘，就是他的走路啊，包括他的平衡都会受到影响。听起来确实挺影响生活质量的。对，而且蛋白质不够的话，它不光是肌肉会缩水，它的伤口好的也慢，然后免疫力也跟着下降，就容易感冒什么的。严重的话还会出现这种虚胖，就是你看起来不胖，但是你其实很容易疲劳，就整个人状态都不是很好。那如果说像这个铁呀，或者维生素 B12呀，或者说这个叶酸这些摄入不足的话，会有什么样明显的症状呢？就比如说铁缺了的话，它就会脸色发黄，然后头晕，站起来眼前发黑，甚至有的时候会觉得心慌，尤其女性的话会比较明显。那 B12和叶酸缺了的话，就会让你容易出现贫血，皮肤会变得很苍白，经常会觉得没有什么力气，也会出现口腔溃疡，或者说你的舌头会疼。那是不是说神经和心理状态也会受到影响？对，就是 B12缺了的话，还会让你手脚发麻，然后注意力难以集中，情绪会比较低落。叶酸缺了的话，除了这些，它还会让你消化不好，会出现腹泻，严重的话也会影响到你的认知，让你出现记忆力减退啊什么的。你觉得就是说，对于50岁的素食者来讲，要想远离这些营养缺乏的困扰，最重要的一条建议是什么？就是其实只要你的餐桌足够丰富啊，你什么豆类啊、全谷物呀、坚果呀、蔬菜水果呀都轮着吃，然后必要的时候用一些强化食品或者补充剂，再加上你定期的去做一些血液的检查，有问题及时的请医生或者营养师帮你调整一下，就可以很好的去避开这些营养不足带来的麻烦。那咱们接下来要聊的就是权威报告怎么看素食营养。这里其实有个关键点，就是中国的主流健康机构到底是怎么评价素食者的营养状况的？就国内其实很多权威的报告都挺一致的，就是素食它确实在控制体重、控制血糖、控制血脂这方面是有优势的啊。然后其他的像肾功能啊、睡眠啊、情绪啊，好像也会比较好。那这可能是跟素食者他的整体的生活方式比较健康有关。听起来素食确实有不少好处啊。不过就是权威的报告也都提到了，就是素食者很容易缺乏